来继续来看南投水里第16线往直集方向的路段，昨日2点钟来发生5件车祸，其中一件是南投县警察局交通队3个员警，当时骑着重机车来做长路程的这个训练，结果来刹车，一个姓简的小队长伤势严重，送病院急救也是救无倒来。小队长的家属艰苦痛哭，质疑这个路面有问题。南投县长林明珍讲，若真正有问题，要追究责任。南投县警察局交通队骑重机训练，这是因的行车记录器画面。因强调，出发之前有看天气，真适合训练。想到回来时阵，嘛是拄着落雨，就伫咧水里第16线往直集方向的路段，有3个警察刹车，其中一个小队长送去病院了后，无妨救回来。早起去上班都无倒回来。小队长的妈妈艰苦甲一直哭，捌抛出真侪张伊含重机的相片。伊有3个囡仔，还搁伫咧读册。伊的太太知影因翁过身，嘛真艰苦。一定是那个道路的那个有问题，才会造成这么多的那个，否则有可能只是单一的。9号迄天中昼12点外到下晡2点外，在16线水里往直集方向的路段，迄日阵落雨，有小车出车祸。有客运搞到咧伫咧涂骹的谩骂，会弄路边的护栏，有2台货车弄头前车，尾也是3个警察刹车，全部拢是伫咧这条路。家属质疑是路的问题，才会发生车祸。我想这次路面一定是有问题，因为那个路面好像刚铺新铺的路面。南投县长嘛怀疑路有问题。他直接做那个整个标线跟路面的那个抗滑晴雨天的测试。公路总局信义干部单讲，这个车祸路段伫咧10月底有定铺路过，全台湾真侪所在拢用同款的工法来施工，不过拢无出现过问题。因强调，即摆已经等来到事故的所在，要来厘清5件车祸的原因，看敢是真正和道路有关系。